2019年以来，美国最大的国防产业代表团在五月初要访问台湾了。但是在他们访问台湾之前呢、最近黄崇彦，我们的总统府副秘书长，在28号接受媒体访问，他说的一番话却引发了轩然大波啊！怎么说？他特别提到，过去两周呢，有买股票的人都知道，军工股突然都被拉了起来。军用通讯、军用机壳、军规电脑，像是特别点名了这两家企业，明基跟宏基之类的，那股票这个可以注意一下啊。另外，从到抗红外线的布料，一直到金属、长距离通讯产业的股价都涨上来了。所以他说呢，近年来全球军工产业受到关注，与其说卖军火，更像说是来访商的哈，谈合作机会。那么在5月2号、5月3号，我们刚刚说五月初这个最大的国防产业代表团就要来台湾，这是25家。那么出席呢，在5月2号的时候呢，这个会组成代表团到台湾来，3号会出席在台北举办的国防产业论坛，而且会拜会国防部、中科院，还有一些相关的资讯安全公司。刚才说黄崇彦这番话说完以后呢，立刻就引发了蓝营立委的言辞批评啊。曾铭宗他是国民党立法院的党团总召，他就特别针对黄崇彦的话说，这个股票会不会涨呢？有两个因素，第一个是消息面，第二个是产业面。所以他说，请问黄崇彦到底是副秘书长还是股票的分析师啊？他就特别用了一个很讽刺的说法，说请叫黄分析师出来讲清楚、说明白，作为一个政务官，这样的发言是极度不恰当的。万一有散户真的听了你的话进场去投资赔钱了，谁该负责？要不要负责？要不要申请国赔？佩芬先问一下哈，这样的话，黄崇彦说这个话，你听完之后觉得如何？其实黄崇彦秘书副秘书长他有说啦，他就是那个时候是在回应这个所谓的军火鲨鱼把台湾当作这个大肥羊这样子的一个问法的时候，然后他就是用一个比较大家比较能理解的比喻，是说其实这一类的消息你去看财经版可能比看政治版还要清楚，毕竟我们大家都知道政治版就是很多的口水嘛。那他这次是想要表达是说，这个所谓建立这个安全可靠的供应链是非常重要的。这两个重点啦，一个当然就是说你的产业的这个发展，这产业在国际上的竞争力，那当然第二个呢，也是现在大家很多人在讲的，就是说要脱离这个红色供应链，包括这个前两天这个我们台湾跟法国的这无人机厂商的这个合作，其实都是要脱离红色供应链的一个部分，在国际布局的方面的这个重要性。然后其实他也讲说，其实并不是说什么就是跟股票什么，因为我自己也没有买股票，我想就是他也没有特别去讲这个就是什么什么这个，所以我觉得说其实重点是放在说这一些军火这个国防的产业相关的这些从业人员来台湾，其实是因为我们现在我已经不只是说只是单纯的买方那样子，不只是说买这个零件或供应零件，或者是买它的全系统，有一些更升级的合作。从我刚才举的这个台湾法国的这样子的合作看得出来说，其实现在台湾跟其他的这些国防产业其实是更紧密的结合在这个供应链里面，我觉得这是他想要表达的一个重点。他点到了个股啊，明基跟宏基啊，这个发言的话你觉得有问题吗？我觉得是说应该他是想要就是强调的是我刚才讲的这个现象，这个趋势，对，就是说当然台湾有一些比较就是大家讲得出来，像我们有些时候也都会在点台积电点，就是讲出来的时候大家比较知道具体说知道你在讲什么，对，但是重点是这个现象，这个趋势是看得出来说台湾跟国际的这个国防产业的供应链其实已经是紧密的一环了。不过他也特别讲到了一件事情啊，因为他反酸说九二共识啊，这是跟国民党有关，九二共识可以处理经济政治，他认为他就在那个访问当中他说这就是蠢啊。不过来看数据哈，2022年中国大陆对台湾出口的总额是815.87亿美元，那么从台湾进口了2380.92亿美元。那现在呢，中国大陆仍然是台湾的最大贸易伙伴，当然也是最大贸易顺差的来源地。所以针对黄崇彦他说这个用九二共识来处理经济政治问题呢是蠢啊，大家就会联想到的，那马上接下来很担心的一件事情 ，ECFA 如果被取消，台湾损失可能会不小啊。如果九二共识处理经济跟政治是蠢的话，在野党国民党哈，那有什么不蠢的方法？
所以我想啊，其实黄崇彦副秘书长啊，真的非常的有趣啦。我想讲到美国的军火商来到台湾，大家所想到的最简单，就是美国要卖更多的武器，台湾要买更多的单，台湾人要付更多的钱，也许每家都要放一支步枪或冲锋枪。但在另外一个部分，我们讲到九二共识跟 ECFA 的时候，他竟然说蠢，我觉得也许他这个蠢是在说中国大陆蠢。既然民进党要台独，但是却又依循了过去国民党时代的 ECFA， 让台湾每年可以从中国大陆赚取大量的一个贸易顺差，在这一个部分里面，他或许在讲中国大陆蠢，所以民进党即使不断的在往台独走，还每年送台湾这么多，不要说送，还提供台湾这么多贸易的顺差。当然，在这个部分里面，我自己是觉得说，连那个陆委会的主委啊，在立法院都承认，他不敢说 ECFA 断掉，怎么样？但是他就说，假如没有了 ECFA 以后，损失的是两方面。我想，连如此专精两岸事务的主委啊，都不敢轻易的讲到 ECFA 的这个部分。那我真的不知道黄崇彦副秘书长他的逻辑何在，还是他只是想要不断的强调跟美国买军火是对台湾有益的，而让台湾赚取更庞大外汇的一个 ECFA 对台湾是没有用的。我刚刚提到了 ECFA， 如果真的中断的话，佩芬，就民进党，因为他们现在这个你们现在还是执政党哈，执政党怎么去因应？是找其他的市场，还有其他的因应方法吗？我觉得当然一个部分是我们当然希望说我们就是既有这些贸易啊经济相关的协定，只要它是健康有序的情况之下呢，希望能够就是照着协定继续有序下去嘛。但你自然讲到说这个其他的市场，其他市场确实是很重要，因为我们也知道说这个鸡蛋不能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嘛。那过去的很长一段时间，尤其是在马政府之下呢，其实台湾的经济大量的就是往中国来靠拢，不是说中国不能跟他做贸易，而是说就是毕竟你跟每个国家做贸易做这个经济的来往的话，都一定会有风险在。所以现在像我们有这个新南向的政策，就是想要往东南亚跟南亚的国家进行。那现在最近大家也看到说，跟欧洲的很多国家，以前我们可能知道的一些大国啊，英国啊、法国啊、德国哦，但是现在呢，跟像包括东欧的很多国家，捷克啊、斯洛伐克啊、立陶宛啊、波兰等等，甚至像南欧的葡萄牙，前几天才有国会访团第一次来台湾等等，这些其实我觉得都是可以开发的市场。那当然包括其实很多商界人士也都在讲说，其实平常大家可能新闻上不太有看到，可是也是一片的就是可以开发的就是中东地区。所以我觉得其实我们的商人有些时候比我们这些政治人物都跑得更快了，其实已经很多都已经往这些地方去了，我觉得这也确实是一个很好的方向。好，我们说这个军火商，美国这个算是最大一次的这个代表团来，当然是看到了现在台海的紧张局势，但是我们要问的是，重点是我们台湾能不能够买到需要的武器。其实现在不是说台湾要买什么武器，而是美国要我们买什么武器啦，那是其一哈。那第二点就是说，台湾其实严格来讲，我们不是这种所谓的国防工业的高科技或先进地区。的确，我们台湾有高科技产业，那这些高科技产业也的确是在整个军事上来讲是不可或缺，但是它只是一小部分。那这一次这个美国这个国防系统承包商来台这个考察团，某种程度来说，我觉得他们是也看看台湾这边能够提供一些什么样的美国所比较或缺的产能，然后呢去彼此互补，也就是说他也是希望就是说能够从台湾找到一些比较便宜但是更好的解决方案，像比如说以这个像我们台积电啊等等，他有比较好的这个制程可以提供比较好的晶片或甚至于比较先进的这种雷达生产方式的解决方案，那可能比美国在国内他们自己国内生产要好。那至于你说台湾就有什么科技啊技术军事科技技术独步世界，那我就必须要说这个也未免太不现实了啦。那 很大一个部分，如果当然在这一次那这些国防系统承包商来台湾，我们能够找出台湾的弱项，能够向这些国防系统承包商达成一个类似像那个技术交换，或者说是能用他们跟他们得到这种技术输出的方式来提升台湾自己本身军事装备的生产的水准或是那个能力我觉得这个本身也不是一件坏事啊。不过顺着你的话我继续请教汤老师，因为最近也听到一些看法是说，乐观一点看，就是说这些军火商来可以增加美台之间这个在技术合作上的交流，有这么乐观吗？这个是整个你刚刚讲的说这个美台的这个军工业的全面对接的一个开始，并不是说已经全面对接了因为才是一个开始，一个开始而已。
意思就是说这里有两个层面，第一个是我们买武器，第二个是说他要把他的产能弄到我们这边来，因为他那边可能现在要供应其他地方，尤其是像俄乌都不够了啊，不够了，那不够了怎么办？所以说他一定要嫁接接到我们这边来，让我们来替他们生产啊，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可是现在这种做法，从这个老共的角度来看的话呢，这个里头就一个什么危机呢？就说这要变成说从人民内部矛盾变成敌我矛盾了。人民内部矛盾你是可以用这个啊这个谈判妥协的方法来解决的，可是敌我矛盾就是要用斗争了。那如果说你我们现在在跟美国搞得那么近，尤其现在开始搞军事合作，那你说这个东西你北京会就这样子视而不见吗？那所以说他那边会可能产生非常非常这个强硬的这个反应，在这一点我们就有可能踩到红线的问题，就差不多在这种情况下了。那所以说，我觉得现在我们台湾跟大陆是什么样呢？变成一个所谓的安全困境，就 security dilemma。那这个意思是什么？这个是因为就是说我们两方缺乏互信，所以说那个恶意螺旋啊就一直在往上升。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是觉得说这些动作啊。确实一方面啦，当然我们有我们的需要，可是另外一方面呢，我觉得像国民党的政策就很好啊，你要有对话啊，你要有对话，你要有两个 D 啊，一个 D 是 defense， 一个 D 是 dialogue， 你现在就缺这另外那一块嘛，你有了那一块的话，那什么事情咱们好谈嘛，也可以减少说今日乌克兰明日台湾这样的说法的疑虑哈。等一下我们就来关心的是俄乌战场的最新局势，马上回来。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二到周六晚间九点带您走进全世界。